欢迎收看一言新方，来看今天的一个台北股市，今天先行做反弹，指数涨82点，重新回到11000点关卡之上，成交量呢是1344亿，今天受到了陆股止稳的带动之下，今天台股先行回到万亿关卡，三王领军瓶盖股盘面当中呈现的是红光满面，而被动元件族群则是多空激战，今天的震荡相对比较剧烈一些些，而另外呢，今天盘面重点还可以看到的是 IC 设计呈现轮动轮涨，还有车盖族群今天盘面当中持续的催油门，金融股也呈现增温，带动今天台北股市来持续的做反弹。那么盘面当中如何做解析呢？我们现场为您邀请到两位专家了，首先欢迎的是品丰大中华投顾蔡丰盛分析师，丰盛老师好。庭娟好，大家午安。第二位欢迎到陈奕群分析师，奕群好。午安，大家好。好，盘面上观察长，我们先来请教丰盛老师。好的哦，那所谓今天礼拜五台股收盘收高了82点，我不晓得各位高不高兴哦。但是如果你从刚刚就收看57台的话，我在12点15分我就正好接受股动前朝的一个专访。我跟各位讲的啊，就是啊，这个有效的一个反弹要有两个满足点。你也许会觉得说，老师到底是哪两个满足点？各位，蔡老师的节目从8月1号礼拜三开始啊。每天的中午12点15到12点半，你从股动前朝就可以知道蔡老师对大盘的一个什么收盘的看法，不管是长红、中红还是小红，还是大跌、中黑跟小黑，我都会跟你做的一清二楚的交代。包括今天这个盘势，我交代的更是完全100%命中，各位连一点都不差，你相信吗？各位。现阶段你收看的是周一到周五，只要台股的开盘日2点钟，你就能够收看到蔡老师的一言兴邦。为什么蔡老师能够有这种豪气跟专业跟你讲一言足以兴邦？各位，礼拜三跟你介绍了什么股票，包括今天盘中跟你断怎么收盘，你看一下好了。各位，这是今天8月3号蔡老师在10点拟定的，传到了股动前朝的单位。我说关盘重点，第一个多头要有效的反弹位置就是落在11012点，全市场的老师都在跟你讲万一万一万一，各位差一点都不可以，还要再补12点。各位，今天指数的收盘收在几点？各位，我们可以请导播直接打出来，就是落在11012点。你不要以为不可思议，我告诉各位，这个是技术派最基本的一个什么一个专业。如果你的老师连这样的技术派都推论不出来的话，不要讲他还懂产业面。各位，今天11012点涨了82点，各位很高兴吗？各位不要太高兴，我刚刚讲了有两个条件嘛。第一个条件要价格来到11012点，但是蔡老师之前已经跟你讲，量才决定价格，才会跑出技术面，各位对不对？今天的量能多少？各位你也可以啊，看看导播打出来的一个什么一个成交量，今天的量不到1400亿。为什么这么重要？因为昨天跌了168点的时候，量能是1407亿，代表今天虽然啊到达价格的技术面反弹11012点啊，但是它的量并没有 cover 过去昨天的出货量。也就是说，目前你不用太高兴的原因是空方依旧存在。你不要以为今天早上的一个苹果啊，哇，持续的创新高，你也不要以为 Tesla 大涨了16%，好像就世界太平一样。各位，你一定要留意整个市场上的动荡，包括我跟你讲的汇市，还有其实散户投资朋友要关心的是半年报、半年报、半年报。半年报的一个强跟弱，尤其现阶段密集的宣布半年报的一个公司都在8月1号、2号、3号，代表业绩很好。你可能不相信8月15号当天会有台股超过1000家的一个公司出来混水摸鱼，为什么？因为太难看了，所以就是丑媳妇见公婆。我不希望你的一个手上的持股是到8月10号都还不公布半年报，拖到8月11、12、13、14。各位你知道吗？好好的检视个股，把所有的障碍都跨过去，你才能够迎接一个不一样散户操盘致富的未来。过去、现在、未来，端视于你本身的一个能力。各位知道吗？蔡老师的一个生活圈会放上今天的一个什么？一个
股动前炒的一个盘中的一个什么一个预测，让你充分的清楚蔡老师的专业为什么能够让市场上来追捧，为什么市场上会聚焦，为什么这个节目会吸引你来注焦。各位，产业选股才是投资朋友最欠缺的，产业选股才能超越技术。各位，我跟你讲的量才是高手在看的，接下来演变出价格，后面才是你的一些老师跟你抓的技术面，什么 RSI 啊、KD 啦、MACD 啦，或者均线理论啊，一个头部形成。难道国巨是从昨天创1310块就开始盘头下来了吗？各位，一个头部形成起码一个多月。蔡老师1300块的时候就跟你讲，没有公司的股价推升是靠放利多在推升的。你看一看当初的一个国巨在1200、1300天天放利多，为的是在干嘛？我不能讲说掩护出货，因为起码人家也受出惨痛的代价，因为一个前期把整个局都搞乱了，各位。但是也不怪前期嘛，因为前期其实真实身份是大股东啊，谁说每个前期都有那么多股票？各位，对不对？所以你搞错了，我们市场上的解读是大股东出脱持股，各位对不对？所以说你现在才知道嘛，蔡老师跟你讲的，你要懂产业面才是王道。1300块的国巨你不警觉，你现阶段看到国巨来到700块以下，又看到市场上的老师在偏空，为什么？因为技术面转弱了嘛。各位，你懂我的意思吗？量先价行，然后再决定技术面。所以你看看这一些老师，1300块叫你追国巨，700块以下叫你卖国巨，等国巨反弹到1000块，你看他又怎么办？他不敢玩了啦，他不敢玩了，一定不敢玩了。所以我才会告诉各位，不要只是拘泥于技术面，技术面每个通通会，你找一下你的一个什么一个国中高中的一个儿子女儿来看技术面，他会不会？他搞不好明天跟你讲啊，爸爸，我觉得下礼拜一会涨的是这一支股票，因为书上有写啊。各位，每个人看书结果都输了一屁股，各位对不对？蔡老师的节目一言兴邦叫做深度产业的深度产业面的解读，叫做 deep 深度产业面的一个解读。礼拜三8月1号，我跟你讲什么？我跟你讲的是礼拜二的57金钱报，我花了10分钟。跟全国的所有上一课，上什么课？上台积电7纳米制程良率比想象中的还要好，包括拿到了一个什么一个超伟的订单，包括后面 NVIDIA 它也会从10纳米的一个 GPU 绘图晶片换成7纳米，它就是要来跟超伟啊厮杀嘛。问题去讲半天都是已经打到7纳米的战争，所以台积电的良率才会讲说下半年6个月它的营收就会占母公司的营收 20%。 各位，这是不是关键？你自己好好的去想一下，蔡老师都是做未来预测的，包括今天我的一个盘中跟你讲收盘收在11012点，你今天看到1点半，难道蔡老师是政府基金吗？今天摆明了那么多金融股在拉，难道尾盘我就为了博君一笑吗？收在11012点吗？各位，后面还有很多的预测会让你更神乎其技的。各位，像蔡老师的一个大力光一样定死在5200，大力光飞也是我要把它解封嘛，各位对不对？礼拜三8月1号，蔡老师首播，我跟你讲，我带领学员朋友切入1773的圣衣，为什么？受惠台积电7纳米量产的一个进度，电子洗剂的市场它是什么一个独霸，而且它的一个什么一个收敛上升三角形啊，走的路啊，正好跟啊4123的一个什么一个圣德，也是蔡老师70块买进的一个什么一个代表作一模一样，如法炮制。获利方程式就好了嘛，赚钱难吗？赚钱不难，重点在于你懂不懂产业面，不要再跟我讲一大堆技术面了。各位，礼拜三圣衣直接拉到118.5嘛，各位对不对？圣衣，听说蔡老师连续2天都讲连衣啊，好像透露出蔡老师当兵就在连衣啊，各位不对啊，语误啊，希望你见谅。1773的一个圣衣，蔡老师8月1号讲完，外资有没有买？你说蔡老师还不敢说你是操盘者，你看吧，真不是操盘者嘛，因为他卖啊，你看清楚，当天是卖啊，但是他股价攻上去啊，各位对不对？然后呢，当然投信是买超的哦，投信跟三大法人都在买超。来，各位，昨天创新高120，对不对？产业选股才有这种加基。来，各位，
昨天外资转买啦，三大法人大买了将近500张，各位对不对？今天的圣一呢？来，昨天创新高120，今天圣一来125.5，各位是不是公开让你印证？蔡老师出道18年啊，从去年12月1号回归以来，我上了各大财经台的股市论战，就是所有老师集中在一起在讲谁的专业好啊。蔡老师一直认为专业就是准度，专业绝对不是内容。各位，你讲了2小时的一个内容，结果你预测不准，那叫专业吗？各位，现阶段大陆的一个股市遇到了一个美国的一个重大的一个冲击，你知道美国大陆的一个人民在讨伐的是什么？是在讨伐经济学家。他说经济学家倒不如当哲学家好了，每个都说入股止跌止跌，从3000多点一路止跌止跌，跌到了一个2600、2700。各位，你知不知道经济学家全部都落难了？蔡老师也是学经济的，我也好笑啊。为什么？因为要面面俱到啊，不能只是学书本上的一个功用。各位知道吗？你要有操盘实力嘛。圣一今天 125.5， 连续3天创新高。我很感谢节目收看的投资大众带给蔡老师一言兴邦的一个好运气。但是同样的，你记不记得在圣一之前，蔡老师原先的持股是什么？2360的智茂。为什么我要讲智茂？智茂在8月1号礼拜三竟然亮灯涨停板，帮蔡老师开一个那个什么，一个非常啊壮丽的一个什么一个大门，让我全国的学员朋友大赚钱。各位，这一档个股本身跨足三大题材，绝对不是电动车或者检测仪器，你们涨就拿出来讲，不然为什么 Tesla 在今天也是大涨啊？为什么智茂不涨？这就很奇怪了，对不对？所以我这边跟各位讲，有的人啊一天到晚都是事后找理由，蔡老师不做这种事情，这证明不了专业，我要事先给你做预测，让你来做印证。所以我这边才会跟各位说，这一些的一个持股有任何的一个难题的，包括要跟着蔡老师的一个脚步的，你都可以赶快来跟我们做联系。我们把时间交还给婷娟。好，那更多的操作的建议广回来，我们继续请蔡老师来帮大家做解析。欢迎回到一言先帮，我们再把这个时间交给蔡老师。好了，感谢婷娟。各位，刚刚跟各位讲的2360的一个智茂，昨天涨的时候就在讲说是电动车题材，今天跌咧，怎么不讲是电动车题材？因为电动车题材，蔡老师跟你讲的3003的建核心大涨嘛。那你的一个什么2360的一个智茂，只是1/3的一个题材是什么？是电动车啊。那你电动车这个题材，你可不可以讲说，哇，那它今天就不好？各位，智茂未来的一个涨升，蔡老师一清二楚，也不是大摩讲的200块，也不是小摩讲的210。但是我也告诉各位，任何一档股票绝对每天啊不会都跳空涨停板让你去发这种横彩的。你看看，不能讲炒得最凶，这是做得最漂亮的国巨，人家也运作了4年，财总啊100多块涨到多少？涨到1300，各位是不是？所以做股票你要有专业陪着你，要有专业的讯息告诉你什么时候该卖，什么时候该买，然后一路的赚下去，看能够做几趟嘛，对不对？市场就是这样嘛，你看得到的懂的人你就尽量去赚，那你不懂的人你硬要赚你就赔了一屁股。就像你看到一大堆人就跟你讲技术面技术面，我已经跟你讲笑掉大牙，你光光看蔡老师的技术面，我今天为什么要讲大盘11012？我为什么要讲11012？你好好的去想一下，蔡老师也不是在那边跟你吹捧啊，我只要告诉你，我花了很多时间啊在探讨产业面，我相信啊唯独深度研究产业面的解读，才能够帮我的学员朋友真正赚到大钱。我希望你要了解蔡老师这一个思考的一个逻辑，包括我们现阶段在聚焦的是 Intel 的 Poly 这一个平台，因为我今天有讲的另一档个股是6213的一个联茂，跟6274的一个台药一模一样。各位， Poly 这个平台啊，在下半年啊，它原先渗透率 10%， 如果到达 50% 的时候，很多个股都会起标啊，都会大起啊。但是也不是叫你盲目去追，一定要听蔡老师的一个讯号，各位知道吗？就像近期在生活圈有人发问，老师啊，你昨天讲那个啊智茂很好，我昨天买在高点196，今天跌下来怎么办？我突然间又昏倒啦。就像以前一个广告口香糖啊，叫猫在钢琴上昏倒啦，老师在这个啊这个演讲台上我也昏倒啦，都已经跟你们讲说不要照镜，有时候我们要卖给法人，你是法人啊，
感谢大魔小魔，你不知道什么意思吗？难道一定要讲感谢师父、赞叹师父吗？各位啊，醒一醒吧！苹果来到207，各位对不对？台骏从礼拜三的108.5到昨天呢，苹果创新高了，也创新高，因为蔡老师已经跟你讲了，各位对不对？双卡双贷，9月11号会推出。而且6.1寸啊，有一个观念啊，趁这个时候跟各位做分享。6.1寸它是做 LCD 的一个镜面，它是要准备啊，让人家去换你手上的 i6 跟 i7， 因为 i6 i7 的一个价位比较低，它的换机潮是2年半，所以说会出在明年的一个年初。所以你不要以为说苹果它9月份推出来三款新机，5.8寸、6.1寸跟6.5寸，5.8也是贵的、啊，各位，6.5也是贵的、啊，各位你知道吗？唯独啊。这 AO Model 是 5.8 跟所谓的个 6.5 啊，唯独这个 6.1 是 LCD 啦，所以大概600块美金啦、啊、1万8千块左右。但是它是要来取代之前比较苹果的一个什么一个平价的一个价位手机。所以你要把这些产业链都把它懂，你才知道后面苹果概念股涨什么。各位，我跟你讲的一个台骏今天一样平新高而已，为什么会这样？蔡老师下了魔咒吗？Tesla 昨天涨了 16%， 很漂亮，对不对？当然漂亮。为什么？因为蔡老师昨天推荐建核心嘛，各位，3003建核心跌160点，蔡老师 gas 好不好？我跟你讲建核心，我为什么不讲2360的自贸？自贸今天还是有高点啊，197啊，各位。那我告诉你嘛，我如果就像一般的技术面老师一样，涨停板就拿出来讲，那跌下来也不讲原因，那我叫做深度产业面解读的老师吗？我有什么能力能够帮你反败为胜？我有什么能力能够解脱散户一路赔钱的一个痛苦？各位你知道吗？所以蔡老师才会跟各位讲嘛，很多的一个东西你看一下嘛，这都证据嘛。昨天8月6号盘中连线，12点24分，建核心下半年车用产品占营收比重新高。今天建核心差一点拉到涨停，各位，昨天外资也买了，蔡老师一讲就买哦。蔡老师几乎啊，法人都不用请研究员啊，研究员可能也没比蔡老师那么认真啊。研究人可能只是了解一两个产业，蔡老师几乎什么产业都要懂。今天的一个建核心是不是拉到快涨停？各位，蔡老师是不是单刀直入？我有跟你讲一大堆50-60只吗？然后涨的 key 也够供，安的也不供，50只股票你怎么做啊？各位啊，一个老师要化繁为简嘛，把艰深的道理化成什么一个轻易就易懂的一个道理，学生才会认同，才会互动嘛。我也希望你跟着蔡老师全球的学员朋友一样，一边赚钱一边能够学到很多产业面的知识。我跟你讲的承德，各位是不是不管贸易战怎样他都会受惠？你看看承德今天也收在97块多，原谅蔡老师，为什么？因为我一点就要出门准备来电视台录影了。我们打一下4123的一个承德，让观众朋友看一下。各位，好的股票当然它是量缩哦，做整理后面再突破。但是我觉得很好奇的是，你为什么不跟老师买在70几块，你要跟别的老师追在技术面买点的99块？所以我就跟你讲，很多东西啊你要看清楚，你是要跟着市场上的先知，还是落后啊三个层面的一些一般啊普通的一个什么所谓的分析师。蔡老师现在做的都是市场上最红的节目，一个2点，一个晚上7点，一个早上7点，你大概早中晚都能够跟蔡老师相处。我希望你跟蔡老师相处之后，尤其在生活圈啊，你看到蔡老师的一个实力之后，你赶快跟上来。为什么？因为赚钱不会等你嘛。你今天看到政府基金尾盘拉这么凶，就为了帮蔡老师印证11012，客气了啦，各位，这不是啊，这是一个什么？一个专业的研判，包括什么台积电来，各位，7奈米救台股啊，啊不然呢？我刚跟你讲的 Intel 的一个什么一个 Poly 的一个平台，演变出铜箔基板，后面有很多的一个什么一个个股啊，尤其很多的一个线型都已经快突破，这都是我们锁定的产业。但是问题在于，业界讲说它现在的渗透率10%，到年底会50%，那万一到年底不到50%，你怎么办？你今天想买股票，下礼拜要开始买，可是啊，我告诉各位，8月15号快到啦。如果你买进的一个股票在下礼拜又不涨，你又拖一个礼拜，那等一下他8月15号跟你宣布，跟着1000多家、啊、业绩不好的一个公司给你揭露底牌，那你8月底又不用赚钱了。各位，这就是股市的现实面嘛。所以咱们才会跟各位说，台积电蔡老师很熟，因为15年前台积电，蔡老师就去台南新市的晶圆六厂演讲过了。
2004年，距离现在15年，蔡老师是业界唯一第一个受邀到台积电演讲。那时候蔡老师才30出头岁，为什么我能够有这种荣耀？各位，3008的大力光还是弱，为什么？啊，今天虽然谈，但是量不出来嘛。你量不出来有什么好讲的？我不是跟你讲，量决定价，再来才是技术面。各位对不对？国巨刚刚跟你说的嘛，这边我就跟你讲，我都不谈了，哪有股价推升都在放利多了？哦，再去并购人家的公司，隔天再涨一根，多少老师看技术面带领你去追高，现阶段道歉的道歉，停损的停损，然后呢再接着看空，更好笑。国巨这档个股在7月份他就赚 EPS 赚10块，这不是好股票吗？你今天面对好股票，你要怎么操作？你除了懂产业面之外，你更要有技术面。各位你知道吗？而不是说你今天要靠技术面去横走这个江湖，各位这是不对的。所以我这边跟各位讲，过去你怎么不如意，现在你怎么不如意，当你看到蔡老师一言兴邦的节目，我希望能够啊有一个善的循环，就像经济学一样，经济学也有哲学的道理啊。这些啊大陆的股民啊，他是输疯啊，经济学有合作经济啊，各位那叫善的循环啊，那叫啊巧者为拙奴嘛，厉害的人本来就要出来帮大家做事嘛，对不对？就像当初人家孙运权讲的，你这一些啊留学在外的一个学生，如果不回来帮中华民国帮台湾做事的话，未来二三流的人才当政，那你怎么办？全民不是苦哈哈，好像也印证了哦，对不对？之前的行政院长孙运权先生，这都是你听得懂的话嘛，各位。所以我跟你讲啊，如果被动元件要反弹，包括绩优股的日电貌这一波的一个杀下来，今年 EPS 要赚10块，现在杀到了破70块，各位。是不是有机会了？短线上量能增加了，是不是公司派进来了？公司派不是贼不贼啦，而是公司派很清楚嘛。所以这边跟各位说，蔡老师啊，出来啊，已经啊18年了。我希望各位要上我的丰盛号，我们来做的就是市场唯一安全的丰盛概念股。你可以躲开三尊头跟 M 头，甚至于说其他的一个什么一个鱼雷的一个侵袭，我们好好的一个在股票市场上持续的获利。不然的话，你就像这张图一样，大家都想在股海淘金，你面对不良的公司派，像老虎，或者是什么像毒蛇，或者是什么一些啊主力法人外资圈像狮子一样，他不是你的朋友啊，对不对？或者豺狼虎豹，你这些钱想要来这边变成一桶金，早就被他吞掉了。所以说，28年来台湾股市即将要再创高点呢，各位，你不要以为说大盘震荡一下后面没有高点，你又搞错了。一天到晚都搞错，不会赚钱啊！各位，所有啊都是一个局啊，一场阴谋一场戏，像王杰的歌嘛，一场游戏一场梦嘛，一场阴谋一场戏，你不要啊看戏太入迷啦，都是局啊，都是人家的圈套。所以我跟你讲，股市套路深嘛，要嘛你就拿专业来赚钱，好吗？要嘛你就不要做股票，不公平的市场，你要找专业来当你的靠山。各位，你需要一个真正懂股票的老师来帮助你。所以我这边才会跟各位讲，看看蔡老师怎么样逻辑的一个推论，从全球到亚洲到台湾，进而推出丰盛的一个什么概念股，一言兴邦，都放在蔡老师啊，品丰大中华生活圈，陪伴个全国的一个散户，我们持续的让台股不停的一个创高，我们也不停的赚钱，正向循环，祝福各位，我们把时间交给庭娟。好，非常感谢两位来宾的分享，提醒观众朋友了，节目当中的资料是仅供参考的，投资人还是要独立判断审慎评估风险，预祝您操作顺利，我们再会。